我叫王斌，我是一个外卖骑手，是一座城市里的千万分之一。我还差一点就能够攒够钱去看大海，还差一点就能够写出满意的作品。我总是生活在差一点的路上，就像这单外卖，还差一点我就要超时了。喂，爸。啊，我说了我暑假不回去了，我想多赚点钱。啊，好了好了，我先忙，我先不说了。有用户催单了。你的外卖到了，麻烦你了。麻烦给个好评。喂。您的外卖未按时送达，客户已投诉，我们将按超时。我最喜欢的地方是大海，一望无际，宽广蔚蓝，阳光照在沙滩上非常温暖，日出和日落的时候，海水波光粼粼，散落在沙滩上的贝壳就像一颗颗星星。你的作文是假的，你根本就没有看过大海。我爸妈就在海边上班，他们会回来给我讲的。那你也没看过大海呀，你的作文都是抄的。对，你撒谎骗人，快去找老师承认错误。撒谎骗人，你是骗人，快去找老师承认错误，快点，快点去。再见吧，自由不羁的大海，最后一次了，你在我的面前滚动着蔚蓝色的波浪，闪耀着骄傲的美丽光泽，仿佛是不是我非要改你的专业。你看你写这些玩意儿有啥用啊，都要读大学的人了，考虑问题一点也不现实，还是读一个好找工作的专业吧，多挣点钱。去看大海吧，他说去看他书写过却没见过的大海。你好，是519单吗？好，谢谢。每天30单，平均每单4公里。从我的脚下到海边，一共1460公里。车轮的纹不断变浅，丈量着到大海的距离。红灯在路上留下折痕，时间的刀子在身后停止，人行横道折叠成安全的笼子，我躲进其中，在一行行的句子间轻声叹息。去看大海吧，海水的咸像是它的汗水，
太阳走过他黝黑的皮肤，照在他和他身下的沙滩。群星散落的贝壳像是他雪白的牙齿。去看大海吧，去看他书写过却没见过的大海。